睡觉呀，不如。他瞪着眼睛，瞪得我都睡不着了。唉，你不能还是在想姐姐吧？啊，不然咱下去练练滑板吧，行不？再顺便把你红包花了。哎，往哪儿拱呢？买个香肠啥的，行不行？灯我都打开了，走吧。再下去转转去，行不行？走吧。走。哎呀，这什么时候都不扫兴。下去给你买2根肠。哎呦，是不是有点太晚了？那小区路灯怎么都关了？还好还在。滑吧，滑呀！你别告诉我过年你不会了啊！快滑，滑完一会儿去买香肠。就能听懂香肠是吧？哎，可以。好，哎呦，人家别的狗狗滑滑板都是2个腿落地，人家只会1个腿蹬，有点别扭了。你这才滑了多久？50米有没有？就坐下了，再滑会儿啊！下都下来了，你就滑这么滑？滑！哎，我真服你了！滑板就滑个10几米就不跑了，不滑了。你往商店跑，你积极的很啊，跑的拉都拉不住。关门了，那这才1点就关门了，没办法了，关门了。走吧，走，你愣愣看啥呢？走，那不是老板，服了。现在老板能过来给你开门吗？我真服了。走，别看了，这不是老板。